今天咱俩就饰演一对恋人，已经分手了3年的恋人，原因就是因为我长得太帅，颜值太高，追求者太多，一不小心我就失足了。我呸！我。但是3年过去了，我心里边一直割舍不下这段感情，我又回到了玉里，我在咱们这个一家美食餐厅啊，哎，我突然发现了他，无实物表演哦。我愿把那这细细的皮鞭不断轻轻打在我。啊，他。真的是他，这不是我3年前的女朋友吗？真的是他，啊，你叫什么名字？有你这样人吗？女朋友名你都记不住啊？哦，对，我被爱情冲昏了头脑。你叫啥来着？我忘问了，叫什么？塔吉古丽。塔吉古丽，他叫塔吉古丽。剧情继续啊，啊，古丽。真的是你吗？真的是我朝思暮想的你吗？我们俩是相识在一片棉花地里。那天，你指着棉花对我说：“看，枸杞好大的个儿啊！”从此，我就认定我要保护你一生。就你这智商保护人家啊！我们有着对美好生活的向往，我们甜蜜的恋爱了。我们俩一起种棉花，我们俩一起摘枸杞，我们俩还有很多对未来的憧憬。我们要买小汽车、小洋房，我还要雇个小保姆。记住那两句词儿啊！啊，家里泡的枸杞水给谁喝？又到了收棉花的季节啊！对对对，别干扰，别干扰。今天3年虽然过去了，孤立，虽然因为我的颜值太高，导致了我们爱情的失败，但是这3年我无时无刻都在想你，孤。听得非常好，孤立，你推倒了我的人，推不倒我的心。又到了收棉花的季节，你快回来，我依然收棉花收不过来。不是，你是找收棉花的，你还是找媳妇呢？找朋友呢？别捣乱，别捣乱，别捣乱。顾虑，我刚才仿佛看到了你微微的一笑，你知道吗？今年的枸杞，红枸杞、黑枸杞、黑枸杞、红枸杞、黑枸杞加红枸杞、红枸杞加黑枸杞都丰收了。你不在，家里泡的黑枸杞水给谁喝呀？他还真用上了哈，就这两句，你还别说，哎呀，别忘了最后的表白一定要有棉花和枸杞啊。顾里，你还记得你最爱听的那首歌吗？哎，他还听什么了？身边的那片棉花地，手边的黑枸杞，棉花少了没人来收，枸杞泡水我要留给孤立。孤立，对我来说，你就像那美丽而甘甜的枸杞，我们的爱情就如同棉花一样纯洁而温暖。
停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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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停
Maxi Coleman。玉米，有棉花，有枸杞，还有我们美丽的爱情。实在。